接下来方程老师要介绍是第27题。27题他说从1到1000的自然数里面，自然数就是正等数了哈。数之中含有3的数，啊，比如说1、2、3、3、3、7等，它总共有几个？好，那第二个呢，是从1、2、3一直写到1000，总共写了几个3？好，那这两个小题，来，我们看第一个问题。第一个问题就是说含有3的，那含有3的可能含有1个3。可能含有什么2个3，可能含有3个3。那3个3比较容易啊，3个3就一定只有一种，就是什么？就是333，333没了，就只有这个而已，其他没有，对吧？好，所以这个就只有一个数啊，一个数。那如果2个3呢？2个3它有可能什么？可能它是一个2位数。就33，那33这个数当然就只有一个而已，对吧？好，那也可能它是一个3位数，因为1到1000嘛，可能3位数。那4位数1000这个数是没有3，就不用考虑4位数，只要考虑最多3位数就好。那3位数还有2个3的会有怎么样？可能3在前面，可能3这个3前后，可能还有可能是什么？后面2个3。是不是啊？是不是有这些可能？好，那如果是这样的话，那有几个？这个就是这里要删一个选择一个选择，这个也是一个选择一个选择，这个呢一个一个，好，这里到底几个？8个、9个、10个都有人讲。好，注意看哦，这里我们先决条件有写一个什么？2个3，就是它不是3个3的，3个3要另外写。好，所以这里有几个可以选？9个，哪9个？1、2、4、5、6、7、8、9跟0。好，所以它是有9个可以选。好，那同样的道理，这里呢也是1乘，中间也是9个。那这里呢？8个，为什么只有8个？不能够0，因为0的话3033就是33，就是前面已经有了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这里就变成多少？8个乘以1乘以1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所以这样子的话，还有1个3的啊，1个3的话，那可能它是一个1位数，那就是3，那就一种了。那可能它是一个2位数，3，或者是多少3多少或者多少3。如果是这个的话，就有几种？1乘以9，哪9个？1、2、4、5、6、7、8、9跟0一样，就是没有0，对不对？那这边也是一样，这边是8个乘以1，因为这里不能0。好，再来它也有可能怎么样？3位数，对不对？那也可能3位数。好，那看到3位数，也可能它是第一个3，也可能中间3，也可能最后面3。那如果是这种，它是多少？1乘以9，那不要3就好。这个呢也是9。那这里呢？8最前面不能0啊。再来1乘以9，这个可以啊，这个可以0。这个呢也是8乘以9乘以1。好，所以这样总共有多少？那我们就把这个加一加。好，所以这样总共呢？共有这个就1加上9，再加上8，再加上9、9、81，再加上9、8、72，再加上9、8、72，好，加上这个是1，加上这个是9，那这个是9，加上这是8，这个加上这个是1，好，这样总共加一加多少？这是10，这是80，这是10，这是90，然后这是80，对吧？还有个1，200，70，后面是1了哦，因为这都结合好，剩下一个，好，271个。好，还有第2小题。那第2小题呢？对。从这个1、2一直写到1000，总共有写几个3？好，就是上面是
第一小题。那接着第二小题的话，当然你就可以这样来看啊，同学看一下，这个3虽然只有一个，可是它写了几个3？3个，所以这个数字写完以后就写了3个3，所以1要乘以3。那这些呢，每一个它都有2个3，对吧？所以你要2乘以，看这里面有多少，这是1加上9再加9再加8，这些都是2个3，对吧？然后这里呢，刚才是3乘以1了，好，而且这样子的话，要跟它配合的话是3乘以1，3个3的是一个，2个3的是这么多，1个3的就是1加9加1加9加8，再加上81，再加上2个72。好，那这样经过一番努力挣扎，算出来答案多少？好像不止，再多一点，300。好，所以这样就可以算出来。但是我们也可以用第二种想法啊。第二种想法是怎么想的？是安那样哈，就是说，这个有3位数，那3位数呢，从1写到1000，1000是一个4位数，可是1000没有3啊，所以我写到999也不会影响到它3的个数。好，所以。那我也可以从000开始写到999，好，从000写到999。那这样子跟从1写到1000，它里面的3的个数是一样的，因为这1000没有3，所以没写1000也没有关系。这多写了一个000也没关系，因为这里没有3，所以算出来3的个数是不是一样？好，那从这里来看的话，其实。它第一个数字如果是3的，会有几个？第一个数字是3的，那这里1嘛。那请问这后面有几个可以选？好，其实它3也没关系，它也是3。我直接说这个有3的，总共有几个？这是不是可以是有10个？可以吗？好，我只要问说这里有3的，好，百位数有3的，有几个？那后面这个呢，也是10个，对不对？所以百位数有3，总共有几个？几个数字？100个。好，那我把100个的百位数的3拿出来，那就是有100个3，可以吧？有没有问题？没有。好，那接下来我把中间10位数字是3的，请问有几个？有几个数？这个当然是1啊，这个呢？这个是多少？10。好，你也可以考虑这里当0的时候也没关系，因为03，比如031，那就是相当于31。那31的10位数字也是3，所以它可以当做一个数。031它也是一个数，中间10位数字也是3，所以这里如果是从000到999，你可以把这里当做可以0。可以0，那就变成是一个2位数而已，没有什么。但是它的10位数字还是3，可以吧？还是有一个数字，它是10位数字是3，所以这里也可以写多少？也是10哦。好，所以中间这个10位数字是3的有几个？也是100个。所以我如果只算10位数字的3，它是不是也有100个？这是100位数字有100个3，10位数字也有100个3。最后我再算个位数字，同样的道理，个位数字如果是3的话，那它会有几个？也是100个，10乘10乘1也是100个，所以总共几个？300。好，我把百位数、10位数、个位数3个分开算，然后把它加起来，总共也可以算出答案。这样可以吗？这个是我们的解2。